于龙5个月婚后首度坦白，那些没人知道的真相，竟然让人心里一震。这是我从未说过的事。终于要把真话说出口的普通男人。5个月的婚姻，他说不上懂得多少，但足以让他重新审视责任、选择、坚持，以及自己到底能成为怎样的人。于龙深吸一口气，抬起眼，语气平静却带着决绝。我想告诉大家，我现在的婚姻真实得可能会让你们意外。没有团队，没有台本，没有排练。他像是卸下所有外壳，只剩一个男人最赤裸的坦白。而这个故事的另一位主人公，外表甜美，性格直接，自由大胆又常让人头疼的杨咪咪，就坐在不远处，安静地听着。于龙说，我愿意讲，是因为我终于明白，这段婚姻不是童话，而是现实的烟火。真实到我必须面对，也值得我去守护。第1周是甜蜜，也是第一场碰撞。2个人刚搬进同一屋檐下的新鲜感，让他们努力在生活中制造小浪漫，一起准备早餐，第一次共同做晚餐，为了谁来洗碗争着抢着，甚至刷牙挤同一条牙膏，都觉得像电影桥段。但不到3天，问题接连浮出水面。杨咪咪洗完澡总把湿毛巾丢在椅子上，等下捡成了她的口头禅。于龙习惯早晨安静，他希望听见窗外鸟声，而不是他醒来第一句今天吃啥。他热爱外卖，他坚持自己下厨。他喜欢开最大音量跳舞，他头痛的捂耳朵。2人的争吵在短短几天内超过过去1年的总和。有一次，他因为不满摔门而去，他坐在客厅发呆30分钟，随后开始把客厅收拾得一尘不染，仿佛不停做事才能把心里的混乱压下来。他事后说，那天我才意识到，婚姻不是靠爱就够，而是2份脾气碰撞的结果。但不管白天有多僵，晚上他们还是会躺回同一张床上。一个背对，一个也背对，最后还是会有人伸手碰一下。就那一下，把所有的委屈和倔强慢慢化开。婚后1个月，最现实的压力来了，工作。于龙接到一个需要连续拍夜戏的项目，时间不固定，休息少，精神和身体都被压到极限。而杨咪咪正好处于事业空档，人闲心更闲。他开始抱怨，你天天不在家，我一个人对着墙说话吗？而他累得连一句解释都不想说。沉默是婚姻里最可怕的东西。某天深夜，他拖着一身疲惫回到家，发现他坐在沙发上，眼眶红得像哭了很久。他问的简单，却像针扎一样，你到底还需不需要我？那一刻，他的心房被彻底戳破。他第一次主动抱着他哭，我不是不要你，我是怕我太累，给不了你想要的生活。那晚之后，他们第一次真正坐下来沟通，不是争吵，而是理解。他说，我不需要你每天陪我，我只是想确定我在你心里。他回答，你一直都在。第2个月，不再是互相适应，而是深刻认识彼此的弱点。杨咪咪脾气快，消气也快，但她偶尔会突然陷入情绪低谷，仿佛整个人掉进深井，需要别人拉一把。于龙表面温和稳定，却喜欢把压力都锁在心里，一旦承受不住，他会将自己彻底关闭。有一晚，他情绪失控，把家里所有灯都打开，像是在对抗无形的黑暗。他则躲进书房，把门关得很紧，一个字也不说。2个受伤的小动物，互相靠近，却又容易被对方的刺扎到。但婚姻就是在这样的相处里，学会在彼此最不好的一面时，仍然接住对方。那天，他坐在厨房地板上哭，我觉得我配不上你。他抱着他说了一句，让他哭得更厉害。不是谁配不上谁，是我们要一起变成更好的自己。那一刻，他们都明白了，弱点不是障碍，而是让关系变得真实的理由。第3个月是于龙压力最大的阶段，因为他开始问自己一个问题，我做的这些值吗？不是怀疑杨咪咪，也不是想逃走，而是在怀疑自己能否扛得住婚姻的重量。男人的压力往往不是别人给的，而是自己加的。他要工作，要收入稳定，要撑起家。
同时还要成为妻子的依靠、安全感、情绪出口。他怕自己给的不够，也怕自己不够好。直到他因为高烧躺在床上起不来，杨咪咪整晚没睡，一会儿换毛巾，一会儿喂药，一直守着他。他醒来时看到他趴在床边睡着，头发乱得像鸡窝，脸冻得发白。那一刻，他突然明白，我值得，他也值得，我们都值得。婚姻不是一个人扛着走，而是两个人互相撑着往前。第4个月是变化最大的时期。他开始接受他把衣服乱丢的习惯，也接受他每天要跳舞发泄情绪。他开始练习做饭，哪怕第一锅煎蛋被他弄成黑炭。他不再把压力藏在心底，他也努力不把情绪放大成风暴。他们一起运动，一起尝试新的食物，一起面对彼此最不擅长的部分。朋友们开始说，你们终于有夫妻的感觉了。于龙却笑着说，像不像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心在一起。4个半月时，他们迎来了最激烈的一次争吵。为了钱，不是谁乱花，而是对未来的规划不同。杨咪咪想换更大更舒适的房子，觉得婚后生活应该更讲究。于龙却坚持现在刚稳定，应该先累积安全感。两人从厨房吵到客厅，从客厅吵到卧室。他说，你是不是根本没把我当家人？他回，我是在为未来打算，你只看到眼前。争吵到凌晨，他摔门离开。他追出门，只看到他远去的背影。那一夜，他在楼下站了3个小时，夜风冷得刺脸。他回来看到他傻站着，心软了一半。他问，你傻吗？他低头，我怕你不回来了。这句话让两人瞬间冷静下来。5个月是稳下来的时刻。他们明白，婚姻不是每天要甜，每天要浪漫，而是更深的东西。陪伴感。他忙，他不打扰。他难过，他给拥抱，而不是追问原因。他们学会了一句真理，我们不能保证天天开心，但能保证遇到问题不分开。真正令人动容的是生活里那些毫不起眼的小事。他记得他半夜醒来给他盖被子。他记得他来例假时，他总是强撑着笑，但他会默默准备热水袋和红糖水。他出门一定会说，早点回来。他每天见到他的第一句永远是，你今天累吗？这些细碎的小动作比任何甜言蜜语都更真实。他沉默很久，最终说，值得。不是因为婚姻完美，而是因为我们愿意一起修补它。争吵、误会、脾气、痛苦，回头看，都成了他们关系的根。当问到他是否觉得值得时，他毫不犹豫。我脾气不好，他也不是神仙。两个人都有问题，但只要吵完还能牵手，那就是值得。他坦诚，幸福不是别人给的，是我们自己努力出来的。他也第一次对外说，我真的很爱他，他是我想继续走下去的人。他们的婚姻没有浪漫滤镜，没有精心包装，也没有过度修饰。如果你愿意，也欢迎在下方留下你的想法或故事。你的每一条评论，我都会认真阅读。同时别忘了订阅支持我，你的支持是我继续分享真实故事最大的动力。再次感谢，我们下次再见。